基本上 TBC 梗塞如果你早期发现的话，大部分都可以治疗，就是像心导管都就可以治疗了。那一般而言先确立诊断，就是说你有这些症状的时候，医师可能会先帮你做一些检查，一些压力型的测试，让你跑步做运动心电图，甚至做影像学的检查，像是合一的心脏灌注扫描，或者是所谓的断层扫描的冠状动脉摄影等等，来看看你的血管有没有问题。如果真的有问题，才会建议你做心导管的检查，毕竟心导管所谓侵入型的一种检查。那侵入型检查它基本上从手的地方或从脚的地方，管子进到你的血管里面，到你的心脏血管开口的地方打显影剂，然后照相看一下你的血管有没有狭窄，有没有阻塞。那心导管的好处可以同时照血管之外，也可以看到它的钙化病变，可以评估它的病变的一个程度，甚至可以看到这个血管它的动态，它的血流的动态，甚至它有没有心肌桥，有没有血管痉挛等等，都可以当下就可以测知。但是断层扫描是没有办法的，断层扫描只能看到它的血管有没有畅通。那另外心导管的检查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目的，除了检查外，它还有治疗的一个效果，那就是它可以兼具检查跟治疗的一个工具。所以心导管在一旦照完之后需要治疗，可以接下去马上的治疗，例如放支架、气球扩张等等。